有很多日本人冒充中国人，然后在巴基斯坦骗吃骗喝，而且都很成功。不但巴铁免费给他们吃饭，还有警察贴身保护，看得我非常的生气。一开始他们说自己是日本人，没人理他们。自从说了自己是中国人后，完全不一样了，都来找他们拍照片。所以今天我们不说自己是中国人，说日本人，看看巴铁对我的态度有什么不一样。Japanese, my brother. Oh, brother. Japanese, Japanese. No, no, no. Japanese, my brother. Chinese, my Pakistani brother. Oh, Chinese, the brother. No, Japanese, no. No, Japanese, no. 跟他说，我们是拍个视频，做个小实验。说不好意思。Chinese, Chinese, brother. Pakistani, brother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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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h, 他给我吃这个啊。OK, OK. Thank you, thank you.先说tomorrow I come. 后面的巴铁也都差不多，一听说我是日本人，本来是要给我吃的都收回去的。很多巴铁还没等我说话就开始说爱中国。后来我直接说我是中国人，巴铁们都非常的热情，在马路上给我吃东西、吃饭、喝茶，对中国人的好大家都能看到，我非常的感动。巴铁们把我们亚洲人都会当成中国人给免费吃喝，所以才会造成冒充我们中国人的现象。希望他们以后不要再骗吃骗喝，毁掉了我们中国人在巴基斯坦的形象。最后祝中巴友谊长存。